家都是台湾国上好的国民啦，还是守护这个台湾圣山啊的守护者啊，真歹势。我知影这项代志较慢，啊，总是想讲应该爱亲自来参观啊，来了解。所以今日来啊，看到咱阿哥遐济在台湾国的保主人，平常也是守护咱的台湾神，特别是圣山，非常的感动啦。真正做这台湾人吼，咱有过去足济历史，拢去互扭曲去啊。第一个公开来甲台湾的这历史哦，公开清楚是我，台湾的过去与未来，先生要死的民间。这本册出版的时阵是提着脑袋瓜，连国民党非常的生气，因讲台湾历史拢徛伫大中国的立场看台湾。把咱当作其实也是一种殖民嘛，啊！但是经过足济足济民主先辈啊，牺牲奉献，拄则咱也看遐济人个名伫遮，总是做今仔日。啊，比起咱老一辈，咱已经算较幸运啦。啊，恁比我更加幸运，因为我嘛是至少坐过五路个啦。但是坐过政治路的人咧，我嘛感觉讲我较幸运，因为也有人捌我。咱也知影有足侪人是遐尔啊艰苦去互糟蹋、牺牲，吼、哦、啊，某囝啊离开伊，甚至于死个遐啊无出来，可能也无人敢甲伊接近。迄个时阵，真正的政治受难者才可怜啦。啊，总是今日看大家吼，以这个台湾主人的身份啊来回顾。来尊重纪念过去一路为咱台湾牺牲的这个精神吼，真正感动。不过咱若看讲今仔日台湾行到这个地步，咱过去的祖先实在比咱家族辛苦，但是民主的路途坎坎坷坷啊，也拢行过去啊。不过我也要提醒，可能咱今后要面临其他的风雨。本来你大概怎样？2014年是甲午战争120年，那么今年2015年呐、啊，叫做不是甲午年，是子丑年。1894年甲午年是因为满清跟日本在韩国，因为韩国的内乱引起清日战争。因为那一年是甲午年，所以叫做甲午战争，这大家教科书都读了。那么甲午战争的结果是清廷被日本打败，结果呢，隔年1895年，120年前的4月17号，大家记住，4月17号，清日在日本下关春帆楼。签订马关条约，就是这个马关条约确立讲台湾永久要挂好日本，当时是永久割让，所以这是足重要的一项代志。安怎讲？为何韩国发生代志，日本甲中国战争？回归来牺牲了台湾，韩国的政变跟台湾一点关系都没有。这个你们恐怕这段历史有我看大概都模糊了，不太清楚哈。我今天跟大家讲这件事，这是很有意义的，就是说那个时候的台湾没有人看得起，只有日本看上。中国说不要台湾，他说。台湾是蛮荒之地，化外之民，男无情，女无义，鸟不语，花不香，弃之毫不可惜。李鸿章没办法，就叫日本阿妈棍带落去，你就战败输了。日本要什么？日本要两个地方，一个是辽东半岛，一个是台湾。可是后来他要不到辽东半岛。
啊，这是我第二段要跟各位讲的。第一个我先讲，韩国的内乱怎么倒霉了，牺牲我们台湾。其实人家台湾有四百万人，咱的祖先没有资讯啊，也无报纸，也无电视，当然拢无。所以怎么莫名其妙的日本军来啊，要来进攻台湾的时候，那个啊，是安怎什么人把咱出卖掉？这是马关条约，今年120年，照说我们要好好来纪念，尤其4月17号。20年前马关条约100年的时候，我还带了100个人特地到马关条约签订的春环楼举办中日的研讨会，探讨为什么会发生这个不幸。台湾人苗文去红出卖，在春环楼有一间会议室，会议桌旁边有12个位置，就是满清代表李鸿章，还有日本的首相伊藤博文，啊，够几个会谈那个12个人，花了一个多月在讨论，其中没有一个台湾的代表。但是这个马关条约签下去，咱台湾人四百万人，命运都改了，变作日本人。所以就变作讲，台湾本身若无主权，咱无法能顾咱家己的时阵，就随时去用牺牲掉。第二呢，我要讲是讲，为什么辽东半岛，他本来也要辽东半岛，后来要不到，因为那时候辽东半岛已经有外国势力，包括英国、法国、德国、苏联的势力都在啊，美国那时候还没有办法到亚洲来。所以辽东半岛已经是列强都要的地方，所以当日本宣布说他们要辽东半岛的时候，这几个国家都起来反对，说日本没有权利要辽东半岛，结果救了辽东半岛。这表示什么？你在国际上不成名，在国际上人家不理你的时候，你随时都会被牺牲掉。那个时候我讲一段历史，马关条约签订的时候，其实清廷里面中国官员里面较有良心的，还有国际眼光，因为大部分也是没有国际眼光啊。张之洞，两广总督张之洞，他也是想到说，哎，既然辽东半岛各国来替他争取对抗日本，就可以不要免除这个被割让的命运，所以他也去奔走。我要让大家肯定啊，伊把赶紧讲，赶紧来去找英国、找法国。那么英国没有兴趣，德国没有兴趣，法国有兴趣。伊讲来啦来啦，我台湾的开矿权给你啦，这个台湾岛上还是有丰富的资源，法国我们租借给你，只要你法国说我们要租借台湾，那就可以对抗日本。但是法国开始有兴趣的时候，不幸英格里很多属地，有一个属地叫马达加斯加，那个岛变叛乱，所以所有的军力都到那里去平乱，就错失机会。所以台湾怎么来叫比日本通敌？我想这段历史大概大家比较不清楚，简单讲给大家听。还没讲完，我的意思就是说，大家要有心啊，大家这样有心会做感动，所以要研究个台湾历史，研究个头子，因为你不知道过去的历史，你没有办法创造未来啊。我们现在很多会选举的人，他其实对台湾历史不太清楚，哎，少年的这代哈，他们完全不懂历史。可是少年不懂历史，老师要负责任，爸爸妈妈要负责任呐。那如果我们这一代也不自己都不太清楚，下一代怎么会清楚？所以这个历史是要不断的，而且要越挖越深啊！我今天就是因为有这个感触，补充这一段，可是还没完，讲下一段。好好，我翻这几个历史，只是补足说大家啊，可能比较不了解部分。可是我要强调的是，那我们台湾的未来，我们第一个要不要重蹈过去的覆辙？不要。如果国际无甲咱重视的时阵，是不是有人还要出卖我们？做明显啦，咱即马面对要有人足爱台湾的，比咱国较爱有哦。美军想要安那甲台湾吃去啊？对。
而且他们现在已经怎么样，入岛入户入心呐、啊，亲门踏户进来了。可是你看我们的政治人物有多少人会真的有感受？因为现在当权的人，他台湾历史都不懂，不相信我。我刚刚讲的这几个故事，我问他们，他们一定都不知道。那你不知道过去的台湾历史，你没有办法来启发说你怎么会来过台湾。所以我跟各位讲，我们现在的外交非常的惨，几乎要退到以前这样，人家不都没有人要理我们了。我们现在最重要的邦交国主要是在中美洲，对不对？以前阿扁也跟我做总统府总统，请说我们常常爱去那，不是说我们要铁佗啊，因为那个邦交国如果跟我们说再见就完了，所以我们常常巩固。好，收到。但是马政府一点都不关心。那么两个礼拜前，你们有没有注意到一个很严重的消息？中国已经把所有我们邦交国都请去了。哦。那么这九个邦交国，他们是希望说明年他们的总统要去北京。那如果明年我们大家都是认为说啊，民进党稳定，尽快把他提出出来。但是因嘛做准备讲，万一建反国民党不落来的时阵，他们要怎么来对付我们？第一个，他一定把台湾赶尽杀绝啊！所以外交伊即卖邦交国拢甲你卖去啊！嗯，对，卖讲卖去啦，伊即卖免手安尼手背着就拢去啊啦。因为伊遐，阮拢要去做外交，伊讲啊台湾做好做好，啊恁甲阮讲中国做歹做歹，所以阮相信我甲你做朋友。但这几年，伊讲啊，恁台湾人拢去中国啊，啊，我嘛要来去啊，就是这样子。好，那这是第一个外交。我们的国防现在也是很不好啊。我们看这两天在台北上头飞机下来，中央都不管。对呀，没关系。马政府现在已经冬眠了，冬眠，像冬眠的政府一样，对不对？对，每天每当啊。对呀。好，电风扇。所以啊，中国在旁边啊，但这次我们看到有22个哦，有过人死去哦，那么行，就唔敢了哈、哦。我们千万不要在人民方面做政治，对不对？哈、哦，伊嘛是无辜，伊人家爱台湾，要来台湾佚佗哈，啊，伫咱无讲过好哈，咱家己嘛感觉都对不起，我们还是要用这种同理心哈、哦，表示哀悼，啊，这点大家拢做得到啊，在哈。但是我们再看下去怎么办？啊、哦，那外交啊、哦，国防。已经给他搞得中空了，你知道比较危险的，我们看到一架飞机不幸这样掉下来，就已经差一点回避到台北了，对不对啊？还好那个司机啊非常的英勇等等，我们看到。可是我要跟各位讲，3月5号中国一定要再新辟5个航线哦，其中有一个航线从上海飞，离我们台湾中线非常接近，他现在还是不理我们。本来今天跟明天要在金门开这个张志军跟这个王玉琦要开会，现在取消了。还好马英九现在稍微硬了一下，他说你如果这个航线问题不解决，我就不跟你见面。可是我必须要讲，我们绿营的啊、哦，就这件事情都不太关心，加上他那种强硬的态度。哦，大家真正哈，我不能怪你们了哈，我只是讲，这就是我今天跟你讲，就是讲，咱的政治人物用太侪时间去想选举，总是想要做啥做啥。你只讲这样样大，真正要修好台湾这个航线，应该要采取很大的动作。那可是我要更讲的是，我们还要永远做醒不忘吗？不要，我们还要像其他一个国家发生内乱倒霉的，就是我们吗？对呀、啊，有没有想到？怎么样来彻底解决这个问题？对，好，我今天的委员刚讲的到底，我们拿那个文宣哈，好，或者等一下给大家。我现在在全力推动的叫做和平中立，我们希望像瑞士一样，那台湾啊，咱的怀念过去哈，咱的想讲过去台湾人的艰苦，但是咱的希望咱的后代也永远幸福，对吧？这才是根本的办法嘛。那你知道全世界最幸福的国家是哪个国家？一个是瑞士，一个瑞典，对不对？所以我现在在推的叫做东方瑞士，好台新台湾。那我们能不能让台湾变成另外一个瑞士？这是我现在在推的，可以。我们用公民投票，所以我现在在进行公民投票。啊，今天刚好有缘，等一下
我有个大法会，现在宗教界都欢迎我去，因为让台湾变成永久的和平中立国家，这不是最彻底解决办法吗？对不对？所以哈、哦，对吧？今天有人跟大家道理啊，大家要有心哈。看天啊，我把一些资料给你们，然后最重要是，如果你们啊认同这个，一起来帮我联署公投。南京嘛，好了，爱高玩戏霸上的离婚，我们就可以提案。就像苏格兰，他的人民公投也是从底层做起，所以呢，按呢，大家哈，共家双的，这都很好，我都很感动。但是如果大家再集结起来，展出一个力量，大家都来主张台湾要变成永久中立国家，那我们就会透过公民投票，那全世界会对台湾重新刮目相待。当然先高义啦，你国际上都点点点，无声无水，我阿恁台湾人都被做兵，中国人去啊，我们拿你没办法。但是我们要和平中立，啊，我们也不跟中国对抗，我们要跟全世界保持和平中立。我想这是才是彻底改变那台湾的命运啊！所以我想说，如果要敲这个钟，大家用这个心情，好，哎，这样有一个目标，我们希望台湾变成东方的瑞士，永久和平中立，好不好？好，用这样的心情，我们来敲这个钟，把它敲响。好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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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